呢、這个 Johnny 系咪玩紧我啊？问佢我应唔应该参加吉他 solo 比赛？佢答我 YOLO。问佢我够唔够班？佢又九唔搭八话 ：Be yourself, stop FOMO。咁你试下回佢一句 ：Yeah, enjoy, JOMO。哇 ！Johnny 俾咗十个 like 我，你同佢究竟讲紧咩 ？YOLO。FOMO、JOMO 读起嚟好似普通英文字，其实都系时下流行嘅英文缩写词，佢哋都属于 acronym， 即首字母缩写字，仲可以单独发音，跟 TV、ASAP 唔同，因为呢两个字系逐个字母发音，属于一种叫 initialism 嘅缩写词。I see, YOLO, FOMO。JOMO 又是为什么 ?YOLO 是 You only live once 的缩写，直译你只能活一次，寓意做人要活在当下，勇于尝试和冒险。FOMO 跟 JOMO 是相反字 ,antonym, 分别代表 fear of missing out 和 joy of missing out, 即错失的恐惧同错失嘅喜悦。哇！我简直要作首《FOMO to YOLO》歌去 solo 啦。